我们来看几篇 fancied， 但今天的重点是讲一些 believe 的用法，好，要哪一个哪几个是对的，但不只有一个是对的。好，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起读。你可能想说 believe 这个字要讲要，因为虽然说这还是复习，不过我还是觉得这个复习很重要，因为我大概两个礼拜前吧，我正在家教的一个托福的同学。其实那是我很久以前高中班的学生，那只是说现在大学毕业了，想要去出国继续深造，那他要考托福，所以他就又找回了这个高中补习老师，然后跟我说来我们一对一的家教替他补一补。结果就发现他在写作上出现了 believe 这个词的一些错误的使用，那就今天借他这个机会借他这个给我的例子，我们来看一下他写错的可能是哪几个，那么探讨一下到底什么是对的是错的。但我们从用故事的角度来看，所以第一个故事这里说， My wife told me she quite fancied a woman she met in a nightclub recently, and had she not been married, she would have had a snog at least. I told her I was fine with it, and next time to go for it. Only fair, considering all the guys I've hooked up with over the years. 句点，okay.很有爆点的一个故事，其实来第一个开头 ，My wife told me， 我老婆告诉我 ，she quite fancied， 所以 fancy 这个字，如果说它今天当成一个形容词的话，就是说一个东西很花哨花俏，好炫技一波啊 ，fancy moves 这样子啊，那个篮球啊，花式运球 ，fancy dribbling skills， 所以 fancy 这个字一般是形容词是这样，那如果动词其实就是喜欢。好 你看 fantasy 这个字不是也 F-A-N 开头的吗？你看都有点相似处，所以幻想喜欢啊之类的这样。所以他 fancy 一个女人，那这个女人是他在一个夜店最近遇到的。 So my wife told me she quite fancied a woman that she met in a nightclub recently. 所以这里有一个 that 受格省掉，但无所谓。然后呢接下来这一句你就得要有点文法基础才看得懂，就这么我现在 highlight 起来。So, and had she not been married, she would have had a snog at least. 所以这里的重点是他把 if 句省略成了没有 if 的句子，就如果他这里说如果他没结婚，他至少会跟他小小亲热一下。然后我们知道他开头都已经说了 my wife 嘛，所以他们今天是结婚的状态。所以这边是 if she had not been married, 把 if 丢掉 had 搬来前面变成了Had she not been married? 这个我们讲过很多次，要是有兴趣再重听一次的，要是你觉得老师你前面的课我也不太可能回头去追，我想要把这里听得熟悉一点点，你下面留言告诉我，我们换一集我再把它完整讲一次都没有关系。OK， 好，所以再强调一次，这里是一个倒装句，好 ，if 句如果句的倒装，那而且这边的时态呢是一个跟过去事实相反的假设，他说的是哈，要不是我当年已经跟你结了婚，我现在。或者我们不要讲当年那么久了，因为他是可能是两个礼拜前跟这个女生在夜店认识的，那他两个礼拜前是不是跟他老婆是跟他老公是有结婚的状态？是吗？所以要是我在两个礼拜前的那个状态的那个当下是没有结婚的话，那我当下就会跟他试试看亲热一下。可是事实是不是他两个礼拜前是有婚姻的状态的？是，所以他有没有跟他亲热？没有，所以这两件事都是跟。过去的事实相反的，过去的事实是有婚姻没亲热，但如果今天当时两个礼拜前他没有婚姻的状态，他就会亲热，所以这个叫做跟过去事实相反，时态上我们就必须用过去完成式来处理它。所以再强调一次 ，If she had not been married, had she not been married， 好，倒装 ，She would have had， 所以这里一个 she 加一个一撇 d， 这里就是 would， 他就会。至少跟他 snog 一下 ，OK? She would have had a snog at least. 所以这个 snog 就是亲吻拥抱，简单的说 ，kiss and cuddle amorously. OK? 好，所以至少会跟他亲热一下下。那老公跟他说了，我跟他说啊，我 OK 的，下一次你就跟他亲热吧。So I told her I was fine with it. 或者这里我觉得他也可以用另外一个这个时态来说，就是。就是要是你当时跟他亲热了，我也会是 OK 的。所以 I told her I would have been fine with it， 也是 OK， 但他没有这样子写。总之这两个都对。有时候时态的整理就是你从一个角度出发跟另外一个角度出发讲出来的结果可能并没有差太多。
所以这里用过去完成式来处理跟很简单过去式的处理，其实我觉得是都可以接受的这样子。 So next time to go for it. So I told her to go for it next time. 她跟她说下次就去吧。所以这里的 only fair considering all the guys 后面这一句，其实她也是省略了一些她没有写成完整的句子。好，所以这里应该是 it would be only fair， 这会是公平的。要是我们考量到什么呢？最后这一句是宝典，考量到在这么多年来，我都已经跟这么多男生一起发生过关系了，所以我们可以感觉得出，哎，不行，我觉得还是不能这么单纯的去把它就是分成一个二位元的这种性别，这有没有可能是两个生理女，然后一个称自己为老公，另外一个称自己为老婆，说不定，我们不知道。所以总之这个老公的这一边，他有跟别的男人往来过啊，发生过什么的，但我们也总之我们不能假设这一定是个生理男，或许这也不是这么重要。但总之啊，这个老公这一方其实跟很多男生都搞过了，就是。所以要是今天你用传统的角度来看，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哦哇，所以今天这个老公其实可能是个双性恋，或者是一个衣柜里的同性恋，然后他跟老婆结婚，但是他其实这么多年来一直都跟别的男生有搞这样子，有染。所以这句我再读一次给你听 ：Only fair considering all the guys I've hooked up with over the years。所以他这边是一个 hook up with， 就是跟谁啊搞上这样子。所以动词片语是在这里，它是有一个介系词 with 在这边的。那这里的 over the years 才是一个时间的片语。OK， 所以你不能把它看成这样，说 I've hooked up with over 啊，不是，这 over 不是跟前面走在一起的，是 over the years， 这是走在一起的一个片语，哦，在过去的这么多年中这样子。那 considering 是考量着什么什么东西，好，考量着我这么多年来一直有跟其他男生这样子有染，所以这也才是公平的，所以这老婆呢，你应该就去了吧，这样子。好，所以这第一个故事。这样没问题，来下一个。My wife is convinced our 18th-month-old daughter is saying dad, dad, dad when she speaks. I think it sounds more like dead, dead, dead. The wife thinks it's adorable. I feel threatened. 句点。这人写作写的比较 sloppy， 他有些地方没把它写对。好，所以像例如说这里漏了句点，我们就不帮他改了，没关系。但总之这个还蛮可爱的，所以我的老婆她相信我们18个月的女儿在说的是爸爸爸爸爸爸，当女儿在说话的时候。 So my wife is convinced， 这就是我们要讲的重点。所以我的老婆呢有被说服我们这18岁的女儿在说的是爸爸爸爸这样子。那这里的被说服用的就是 convince 的被动 be 动词加 convince 这个字。好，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这边的另外一些可能的说法。其实我们先思考一下，我自己如果换成相信，你会不会同意？应该可以吧。我老婆相信我们这个女儿讲的就是爸爸爸爸，对不对？所以如果改成 My wife believes， 是不是也可以？没有错。OK， 没有错。那如果把它换成 My wife is believed， 变被动的，你觉得会对吗？当然不会对，所以我这里写了几个，你看，所以 I am convinced， 然后接下去，或者就 I believe something 接下去，或者 I am believed 这样接下去，或者 it is believed 接下去，或者 it is convinced 接下去。好，我要问的问题是，这几个句子到底有没有可能建构成正确的句子啊？这中文听得很奇怪呀，这几个开头啦，这几种特殊的句型能不能够后面加入了东西之后就可以把它写成对的，那换句话说是有没有其中这五个句子中有没有任何几句是你后面不管接什么都不可能对，就它这个结构本身一定错的。我们一个个来看。第一个 I am convinced that 接下去，这就跟刚前面那句一样，就我老婆相信女儿讲的是爸爸爸爸， right？ So my wife is convinced. So I am convinced. 所以这个 be 动词讲 convinced 呢，也就是主词被说服了。OK， 所以眼前这个东西说服了我，我被说服了。好，我比较想用另外一个例子来说，就是假设今天有一个人犯了罪，然后大家相信他有罪，所以他的行为我看到了，我觉得他就是有罪的。所以
所以今天我被他的行为给说服了，他是有罪的。So, I am convinced that he is guilty. 这个很 OK。你甚至可以把它改成 He convinced me that he's guilty. 当然这听起来有点奇怪，就是 OK。那第二句呢？我觉得这个是很简单的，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接受这个句子是绝对 OK 的。I believe that he's guilty. 我相信他有罪啊，所以我加一个相信，我主动的相信，所以相信这个词用成主动是没有问题的。OK， 好，那这边这一个 I am believed that 接下去可以吗？有可能吗？你看这里也变成是我是主词，然后我被相信什么什么接下去，那这个句子呢是基本上是我想象不到是能够建构成合理的句子，我被相信怎样。好，但是下一句如果我们把它改成 it 的就是那个虚主词代名词当成主词的时候，所以主词被相信怎样这样接下去，这个有没有可能会是能够建构出正确的句子呢？这个可以。为什么上面不行下一句可以？我就直接造个例句给你看，就我刚说的这个有一个罪犯什么的，那我们假设今天这个罪犯逃狱成功，然后不见掉了，可是不见掉了，然后江湖上也没有听到他这个老大回来了，然后或什么干嘛的，所以他就消失匿迹了这样子。然后可能半年后警察相信，警方相信这个逃跑的逃犯已经死掉了 OK、或者我们不要讲死掉这么夸张，我们相信这个逃犯已经逃出国了，找不到了，抓不回来了。所以我能不能用警察当主词，警方相信他已经逃出国了，可以吧？ The police believe that the criminal has escaped to a foreign country 之类的，这样子 OK、那但是我们能不能把它写成倒过来，就是他逃出国这件事情是被大家给相信的 right？所以这里就可以改成 It is believed 这件事情被大家相信，什么事？他已经逃出国了。 It is believed that the criminal has escaped out of the country 之类的， has fled the country OK， 所以这个句子是 OK 的，我们是会看得到它被用出来的。所以它的用法跟前面这一个主词相信，事实上就是可以一个写成主动，一个写成被动，这没问题。至于中间这一句有硬编出来的，我被相信干嘛干嘛，这很奇怪。但相对来说，如果说我今天把它改成 He is believed， 他被相信，那我们不要接 that， 我们接个不定词再接下去，这有没有可能会是对的？我们刚刚说一个逃犯逃出国了，对不对？那他被相信，他据称啊。他被警方相信他已经逃出国了，这个中文听起来会很奇怪，但是英文其实是合理的。所以 he is believed to have escaped to have a fled the country， 这样我用刚刚的这个内容这样子，所以这个其实也是 OK 的，也是 OK 的。OK， 好，然后最后一句 it is convinced that 接下去，这开头第一句也是。Convinced, I am convinced. 我被说服，那我不接下去就 OK。那有没有 It is convinced？ 答案是很遗憾的，也是没有。为什么没有 ？It 又回到我们刚刚说的，这是一个虚主词，所以这是一个代名词，这代替了某件事情。这件事情被说服，你怎么去自圆其说？什么叫某一件事被说服？所以这个是无法造成句子的中文。OK。好，所以我们走了一下这一些，我希望我可以有说服你，就是其实我们用逻辑去理解，这大概还是说得过去的。大概就是其中这一个，我们刚前面说的，他据信他已经逃亡到国外去，这个据信是谁相信啊？据称据信是他被相信已经逃亡到国外去了，而不是警方被相信，警方是主动相信的，对不对？所以把它当成主词，这个罪犯当成主词，他被相信，被警方相信已经逃出国了。我希望这个中文听起来对你来说是可以接受的，至少我觉得可以接受了，好不好？不过我可能仍然是因为我有偏见，因为我中英文都通的关系，所以我觉得这个中文听起来可以，可是说不定你会觉得这不 OK。 那怎么办呢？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如果说今天这个
我的讲解还是不够让你觉得有说服力的话，我自己再思考一下有没有办法把它讲更清楚一点。好 ，Anyway， 那刚这故事 OK 了，我们再多看一个好了，就看最后这一个，因为我觉得这个很短很可爱，就这样子一句话而已。所以这个 fast hole 也有这么短的哈。来，那我们用一个这个比较轻松的故事来今天做结尾。The paper that holds muffins and cupcakes and whatnot, I eat them. 句点，很可爱。它前面这个东西并不是个句子，它就只是跟你讲，你知道吗？那个纸，什么纸啊？就那样子的纸，那个纸你知道怎样吗？我会把它吃掉。所以什么纸？ So the paper that holds muffins and cupcakes and whatnot. The muffin 你知道是什么？好，就是我们Costco 也买得到的，早餐吃的那种muffin。那 cupcake 呢？我们翻译成杯子蛋糕，你大概懂是什么了。我们台湾现在也都买得到，所以 muffin 跟杯子蛋糕下面都有那个纸把它包起来，你知道在说什么？所以他就说那个纸。那还要加一个什么叫做 whatnot？ 这个 whatnot 就是我们中文讲的之类的。所以那个纸啊，包住马粪、包住杯子蛋糕的那些纸，或者马粪跟杯子蛋糕之类的，包住他们的那个纸，这样子。所以这个 and whatnot 就是之类的，诸如此类的。但还有另外一个词叫做 whatsoever， 都是 what 领出来的，就由 what 来 lead 的一些特殊字。这个 whatsoever 原则上来说是一个强调词，我们以后遇到再说好了，我们今天不特别再去延伸讲解它。所以总之啊，包住马粪的、包住杯子蛋糕的跟之类的的，甜点的那一个纸，怎么了呢？这个家伙是都会把它吃掉的 ，I eat them。这就很像吃什么？你早餐去买一个包子、馒头，下面有纸，对不对？你把它吃掉，所以这个 fast hole 就有人承认这个东西，这个纸我是吃的，我是不吃啦，这个家伙吃，好，蛮可爱的。好了，希望今天有成功了。把我们这一个五句，本来是五句，我又是延伸出了第六句，那我就把这个也做进我们今天说图里好了哈，看看大家能不能够去分辨得出这里面哪几句是不 OK 的，是不太可能建构成正确的句子的。虽然看起来文法结构会对，因为它也就是写成主动或者写成被动这两个选择而已，但是有的时候某个东西当成主词变成被动的时候是不合理的就是了。OK， 好了，到这里 OK， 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